福建一猪猪因为偷吃酒糟，全身变得通红，就像一个移动的大红薯。不是哥们，你这酒量也不行啊，不仅上脸还上身。这个世界终于还是颠了，为了帮自家猫猫弥补缺失的母爱，铲屎官选择的办法简直炸裂。咱就是说，小猫咪真的不需要法律援助吗？它看起来真的快废了。赤狐是国家二级保护动物，也是狐界的颜值小霸主，乖巧迷人吊双眼，撒娇卖萌魅惑脸。此前有摄影师拍到了血中的赤狐，如白色天地中的一团火焰，它好像在闭上眼睛感受血。